车竟然一直等伫山路底走，到伊了后，警方已经伫现场，伫问死者后生安怎发生的。消防人员将死者固定伫房啊，大家扭锁啊，将人家扭起来。他儿子就坐在患者的旁边。颠簸上面。阿信父子来到桃园复兴东眼山区游玩，但在途中两人吵架，不慎双双跌落溪谷，老翁当场失去生命迹象。昨下晡，姓杨的查甫人载因老爸骑车出去佚佗，到半路两人煞去冤家兼相拍，栽落去200公尺深的这个山沟，因老爸拄水无命，这个查甫人赶紧爬出来喊救人。经过了解，这个死者敢若有失智，需要长期的照顾。这个查甫人拢无加讲，伊被移交杀害，伫遐准亲属受案。因溪谷发生争吵，过程中两人发生扭打，双双滑落溪谷，养父当场失去生命迹象。桃园的山区发生这件人伦的悲剧，到底是甚么原因造成的？这个姓杨查甫人无加讲，严格已经造成无度挽回悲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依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